寒随严冬去，春上枝头来。在广东佛山中心城区禅城，无论是车水马龙的城市主干道，还是市民身边大大小小的公园，处处可见明媚绚烂的花姿。春天的气息从城市各个角落扑面而来，生机勃发。不少市民停下脚步，细细欣赏这无限春光。其实都挺好的，因为边跑步可以边见到这些花开了，我觉得其实一切都是一个希望。我认为这个是一个非常好的景象。